百因必有果，逼逼赖赖就是我。大家好，这里是乌鱼逼逼，我是黑眼圈乌鱼，我是短指甲小陈。那么我们今天讲的第一个故事，还有第二个故事，它全都是非常顶的。一个是在军营发生的，另外一个是一个案件，一起案件啊。我觉得好多人喜欢听军营的故事。哎，对，而且我个人不但喜欢军营的故事，我也喜欢那种杀人案。那么我们今天第一个故事就发生在军营里面的，大家都很喜欢啊。那这个分享人的名字叫做海哥，海哥以前在部队里面当兵的时候呢，是在深山的一个营区里面服役的，具体的位置和番号都没有透露的。但是根据后面的描述呢，我感觉啊，很像是在四川，因为它冬天会下雨。那这个地方人迹罕至的，营区外面就是一条马路，然后山上呢插几根电线桩子，非常的荒凉。距离最近的县城大概也就40公里左右。整个营区是四四方方的，4个角分别是对应东南西北4个方位。然后营区里面分为2个部分，东边是连排的瓦房，他们称之为老营区。那西边呢是一片小楼，每栋楼大概有6层楼那么高，楼与楼之间还是用这个混凝土浇筑的这个地面，这个道路啊，他们也称之为新营区。海哥刚刚入伍的时候，老营区那边就已经被闲置下来了，但是一直就没有拆除过。部队上面只是修建一堵围墙，修建一堵墙，把新营区和老营区之间，就给它隔开了。那他们这个营区以前很有可能就是一个没有人管的乱坟岗子。据说在盖新营区的时候，就经常能挖出各种各样人骨出来。都已经腐朽不堪了，都是一些人骨。那军营里面呢，现在是看不到什么新的这个坟冢不是新的坟冢啊，老坟冢也看不到了。但军营外面还有很多零零散散的坟头，大部分都是野坟，在周围还是有的。对，周围还是有很多的，是有很多啊，不是还是有。其实他们就是被坟头包围着的一个军营，差不多就是这个意思啊。甚至还有一些是年代非常非常久远的那种木头制作的墓碑。那你想，这可能到清朝那会儿去了，基本上都是残破不堪的。然后，而且这些坟冢呢，也是很久没有人过来祭拜了。反正他们在营区期间是没有见到过任何人过来祭拜，所以全都称之为是野坟嘛。我不知道大家所在的地区是怎么安排军营的，但是我从小就经常听说，军营还有学校的选址，基本上在过去全都是郊外的乱坟岗子。是吗？真的。一方面呢是安排在这个郊区的话，它地价会更便宜，而且地方很大嘛，人迹罕至，更好规划。另一方面就是说，这些过去的乱坟岗，它本身就阴气重啊，安排学校还有军营一类的地方，人多嘛，它在这上面修着，这样的话，它就可以跟过去的阴气给冲一冲，相当于给它洗干净了。好，那我们继续说回老营区啊，老营区2个角。中间的这个位置啊，是有几棵老树，很大很大老树。营区外面的墙边上还有一个小白塔，大概是1.5米左右的一个高度。那这个应该就是所谓的什么小佛塔吧？它是一个佛塔，不知道是过去什么人出于什么原因建造这个地方的，后来他就 figure out。就搞明白这怎么回事了。那海哥刚入伍的时候是跟一群新兵在一起，下午坐火车到营区的，出发去营区的。经过10几个钟头的行驶，他们到达营区的时候已经是凌晨3点多了。虽然说身体很疲惫啊，但是要开始一段新的生活了嘛，海哥还是有点小激动的。当天晚上被班长安排到宿舍以后，就久久无法入睡啊。他们宿舍里面的这个楼层的设计啊非常简单，就中间一排长长的过道啊，一个走廊，两边都是宿舍嘛。走廊尽头就有一个休息室，里面有电视啊、座椅啊、有乒乓球台啊什么的。平时部队要开会，也是在这个地方开的，也是在休息室里面开的。那走廊楼梯口的位置就有一个哨岗，全天24小时都有人在这儿站岗的，就是怕这个新兵连的人给他跑掉适应不了环境给他跑了，所以说24小时都会有人在那儿站岗。到宿舍以后呢，大家就该睡觉睡觉了。那海哥那会儿就比较兴奋嘛，睡不着觉，就四处开始打量着这个陌生的环境。正在他到处看的时候，他就突然听到走廊里面传出一个什么声音啊？什么声音？一个敲木鱼的声音。敲木鱼？对，敲木鱼的声音就咚咚咚的。那同时还伴有着什么呢？诵经的声音。他们这个新兵里边有人信佛？
他一开始也是有过这么一个怀疑啊。我们继续往下听。那海哥从小呢，他经常是跟这个家里边人一起去这个寺庙里面祭拜嘛，所以他非常的熟悉啊，这肯定就是敲木鱼以及诵经的声音。那两个一结合，就是说哦，有人在这，有和尚在这诵经敲木鱼，要么呢就像你说的一样，有信佛的大晚上爬起来在这敲木鱼诵经，真不怕受处分的这种。但是话又说回来，这是一个军营啊，怎么会有和尚，而且在大晚上的这个念经呢？就也很兴奋呢。不是，不是我的意思是说，没有一个法门，佛家里面没有一个法门是在大半夜的时候让你念经的，都是最早的时候是凌晨4点，这个时候起来念经的。那当时很好奇嘛，就很想翻起来去看看，这到底什么人呢？大半夜在那念经，但是由于自己是刚刚来的嘛，怕违纪，就忍着没有去看了。不过这一阵声音在深夜的这个宿舍里面回荡着。非常的诡异，而且可能是因为夜深人静的，这声音还显得特别的大，大到不像是说有人在走廊里面念经，更像是就是有人站在他门口，他们宿舍的门口就朝里面念经的那种感觉一样。听了半天，海哥愣是一个字他都没有听清楚，就很模糊，就是非常模糊，一直就是有一个诵经声，一直嗡嗡嗡的这么响。那海哥当晚再学一下，好恐怖就这种吗？天哪！天哪！这个寺庙里面诵经，你基本上听到都是这个声音因为一方面就是他们念的这个东西，它不一定是中文，它有的是梵语音译过来的。然后另一个方面就是他们很熟能生巧了嘛，就念起来就是这种感觉啊。那海哥当天晚上就伴随着这个声音，逐渐就睡过去了。第二天，海哥他们这些新兵很早就起来训练了，一天下来非常累嘛。新兵训练，那本来是想跟这个战友交流一下，昨天晚上看看战友们有没有听到过这个声音的，结果就给忘了啊。当天晚上10点上床以后，海哥还是感觉非常的兴奋，就一直没有睡着，就静静的闭着眼睛听着周围的动静。前面我们说过啊，那个走廊的位置有个岗哨嘛，每到晚上12点的时候就会换人换班啊。那这天晚上海哥闭着眼睛就听到走廊那边传来了这个哨岗换人的这个脚步声。又过几分钟吧，那个敲木鱼和念经的声音它又响了起来。对，说是后半夜开始的。对，就12点过后啊，他以这个东西就是脚步声做一个时间记录他知道了。原来是12点过后这个敲木鱼的声音就会响起来。这次他也是听着这个声音，逐渐就入睡了嘛。那到了第3天训练完以后，大家回到这个宿舍里面，海哥就跟别人闲聊的时候闲聊天然后就说起了这个事情，说你们有没有听到半夜传来有木鱼的声音，有没有什么古怪的动静然后结果呢，其他人一听他这么一说，也表示说对呀，我也听到过。而且就说这周围人全都说他们也都听到了。那他们都原先碍于是在军营里面嘛，怕谈论这些就被当成封建迷信，就都没敢说。那这会儿听这个海哥已经提到了，就说就每个人都纷纷表示我也听到了但都以为是自己太累了出现幻觉了，同时也是非常想不通，就是说，就算这个地方它真的有这个木鱼声和诵经声，但这军营就非常反常，不合情理嘛。那几个人七嘴八舌的就开始讨论起来，说会不会是有，就像你说的，有那种信佛的，大半夜趁别人都睡觉了，然后起来开始敲木鱼念经但这种可能性不得不说非常的小。那正在几个人聊着天正嗨的时候，他们那个班长在旁边就开始大声的呵斥他们，让他们不准乱讲了，还说自己什么都没有听到，晚上睡觉的什么东西都没有听到，你们不要扰乱军心一下给你上升一个高度你上升这个高度谁敢说那这个话题到这儿就被这个班长硬生生的给打断了，几个人都是意犹未尽的，也不知道其他人有什么想法但是海哥当时是有点不服气的，就觉得自己真的是听到了，从小就跟着家人一起去一个寺庙里面祭拜，他能不认识敲木鱼还有诵经的声音吗？是不是？那想着今天晚上睡觉的时候再仔细的听听看，就不信了这是错觉。结果当天晚上走廊外面的岗哨刚换完班又12点钟的时候，那个身影又如约而至了，
其他几个人也都听到了，哎，都没睡着。时间又过几天啊，可能也是因为有不少人吧，都开始反映说，晚上有听到这种古怪的念经声，还有敲木鱼的声音。然后他们连长有一天就专门开了一个会啊，把大家聚到一起，就到那个休息室里面开始解释这个事情啊。那连长是怎么说的呢？就专门开了一个会啊，就说这是喇叭里面的电流声。哎，电流底噪，大家听完之后啊，听完这个解释以后，都纷纷的表示说，至于你信不信，反正我是信。然后就你没办法嘛，你难道敢说连长你说的错的哦？我听到就一个念经声吗？不过吧，这个声音大是大，也确实古怪，但还没有发生过什么怪事，就只是敲木鱼和诵经而已。说不定还可以给你加功德啊！就大家就想算了，就不要管他了，让自己睡自己就得了啊！后来这个声音是一直持续到了他们结束新兵连，搬回到就是其他宿舍，就搬了宿舍以后，才终于听不到了。等到入伍1年以后，海哥跟一个司机班的一个老司机、一个士官聊天的时候，才知道这个声音是怎么回事儿。说这个士官还是新兵的时候，就他还在新兵连的时候啊，那会儿呢，这个新营区还没有，都是住老营区的。士官在那会儿就已经听到过这个声音了。士官当时也比较好奇嘛，就跑过去问他们当时的这个班长啊，我们称之为老班长吧。这老班长就告诉他说，这个地方的就每年啊，这个新兵连都会死人，死法也各不相同。有训练的时候这个操作失误的，然后有这个不小心摔倒然后意外死掉的，也有半夜就是说起床去上厕所，结果第二天就被人发现，就变成晴天娃娃了。晴天娃娃你知道吗？这样拉上来啊，是不是？但是所有的死者啊都是无一例外的，全部都是刚刚从这个各个地方到这儿的一个新兵啊。他们连队当时也找不到这些死者的共性，就以为可能就真的是出了一个意外吧，或者说就他们命不好啊，操作失误了，要不就是来到这个军营之后，就心理上挺不适应的，实在受不了了，就轻生了。然后他们连队也特别的害怕这种类似的事情持续的发生，每年都这么发生，那还了得啊？然后他们之后呢，就在这个新兵连开始的时候就进行这个紧急动员，说什么呢？要加强思想工作教育，然后要科学手段加强新兵的这个心理建设，然后还有更专业化的训练方式，这一类的吧。但是就听起来比较务虚的这种东西，他们也实在找不到什么办法了。但久而久之的，这事情还是不见好转。即使所有人都打起了12万分的精神，意外它该发生的还是继续发生。直到有一年，迎来转折了，新兵连里面来了一个家里面有背景的这么一个人，送过来是来镀金的，来培训一下镀金的。结果没有想到，这人晚上偷偷摸摸的就溜出去了，溜出宿舍了。第二天被发现的时候，整个人是被吊在了炮管上面。高射炮的炮管上面啊，他整个就吊在上面。我靠！大家一看之后就懵了，他怎么上去的？他怎么把这个东西吊在这儿啊？就很懵嘛。然后好家伙，这一下子就直接惊动了高层的领导了。然后有天晚上，然后所有人就看到，营区里面开进了好几辆军用的越野车。来的人一下车，发现就是团长跟着一起下车的还有一个喇嘛，一伙人就大摇大摆的在这个军营里面到处逛，到处看。接下来发生这个事情，那老班长就不知道了。但几天以后，他们营区里面那个本来朝南开的大门，他直接就给拆了，砌成一堵墙。那整个营区的形状也逐渐的被修成了现在这种四四方方，每个角冲着东南西北的这么一个形状，还在原先就是东北角的地方修了一个小佛塔。就我们一开始提到的1.5米高的一个小佛塔。所以它其实是把这个布局给变了，变成了一个就是好像布了个阵似的。对，就相当于风水上给你调和了一下。那自打这儿之后呢，每年新兵来的时候就会出现有这个敲木鱼和念经的声音。后来老班长又打听到，说原先之所以经常出现这个事情，就是因为这营区里面朝南开的这个大门，这大门外面就正好对应了一堆的坟冢。阳宅朝南，
阴宅朝北，两边就对冲上了。之前那些对面的阴魂们就觉得你门户大敞的，是不是在邀请他们过来？那我们也就不客气了啊，就都往这个军营里面钻。那之所以每年这个新兵连里面都会出问题，而不是什么老兵，他们出问题，就是怀疑说是因为这个新兵他们没有训练过，身上这个阳刚之气还比较弱，所以这些阴魂们就专门挑这些软柿子下手，要抓他们当替身。要解决这些问题的话，首先就是把这个营区的大门给改了，是最要紧的事情。然后风水上再重新布置一下，就跟我们刚刚说的一样。那这个敲木鱼和念经的声音又是怎么回事呢？原来那会儿把整个地方改完之后，还是不够的。那这个喇嘛呢，就说每年新兵来的时候，也把他给叫过来，然后他呢就趁每天晚上就阴气最盛的那个时候，开始在广播里面。就诵经，开始打坐，然后开始敲木鱼，对，来镇压和超度，化解那些亡灵们的怨气。所以头几年的时候，都这个喇嘛在现场给你坐镇，现场给你直播诵经，还有敲木鱼的。那自打这儿之后，这营区里边的新兵连就没有再出现过类似的新兵轻生啊，或者说是他们操作失误突然意外死亡的事情了。慢慢的就这个和尚过来念经的这个事，喇嘛过来念经的事情，也成为了他们营区的一个传统。一直等到后来，这喇嘛知道自己时日无多了，要圆寂了，就专门来了一趟部队，给他们录了一盘磁带，就说以后我来不了了，但新兵来的时候呢，你们就把这个东西给他播放起来，那就没有问题了。但好死不死，听完司机班那个士官讲完事情来龙去脉以后，那会儿都已经是晚秋了。他们这个营区有个特点，就是操场特别简陋，全都是一片泥巴地。不下雨还好一下雨以后根本就没有办法训练。冬天的时候，他们营区这边特别的爱下雨。一下雨之后，他就根本就没有办法训练了。这就我之前为什么说我怀疑这是四川的原因。四川一到冬天以后，盆地嘛比较潮湿，一遇冷全都在下雨尤其是前不久有一个这个做文书工作的人员，下雨天的脚一滑，刚好就摔到新挖的那个排水沟里面去了，也不知道怎么搞的，整个人硬生生的被卡在里面，根本就出不来。加上当时周围没有人嘛，活生生的被当场淹死了。对，所以部队上呢就给海哥他们这个连队下达一个任务，说要把整个这个操场上全都得铺上地砖。但如果说走流程招标的话，那时间肯定来不及了嘛，推到冬天了，到时候天天下雨，你这地砖要怎么铺嘛？是不是？他们连队就想了一个办法，就是把老营区和新营区中间，不是有一堵墙吗？我给你拆了然后把你拆完之后留下这个砖，我拿来铺这个操场。那拆完墙壁以后呢，海哥才是第一次看到了整个老营区的全貌，里面全都是一排排整齐的老瓦房，因为废弃很久了，里面呢现在已经是残破不堪了，破败不堪，而且还长着各种各样的树木植物，到处都爬的是爬山虎有些地方就是这个道路上连下脚的地方都没有，全都是落叶，还有一些藤蔓那这堵墙倒之前，就有很多这个村民们知道他们这个老营区不用了嘛，废弃了，就会翻进去偷东西，偷一些他们不要的钢材一类的。那这会儿墙被推倒了，那营区领导就害怕这群村民们又钻进去到处乱窜，到时候跑到那新营区里面来，把你们东西给偷了怎么办？于是呢，就在老营区那边就设立了新的岗哨。有好几个岗哨然后他就要求什么呢？要求说这些岗哨也是跟新兵连的岗哨一样，每天24小时都要有人在那儿轮流的站岗。所以原先的那哨兵就不够用了嘛。之前他们是2个人一组，一起负责站岗，一个老兵带一个新兵，那这会儿就只能是1个人负责站岗了。海哥就很幸运的被安排到老营区那边去站岗。当时他由于知道之前发生过的事情嘛，那其他人不一定知道的，但他知道，一想到要在这边站岗，心里面直犯哆嗦他们军队里面呢有个顺口溜，叫站岗不站25哨，当兵不当8年兵。为啥什么意思就是站岗的时候，你的第2岗的这个时间，它是晚上10点半，
到12点期间，人刚睡下就要起来站岗了，所以特别难受。那第5岗呢，就是凌晨3点到4点之间。这是因为他4点结束之后回去就睡1个或2个小时就对，就是这个意思。回去之后也不一定睡得着，所以也是特别痛苦。那当兵不当8年兵呢，意思就是你当了8年兵以后，你这个时候要退役的话，因为你的时间足够长了嘛，你不如再多当个4年兵，然后到12年以后，他会给你分配工作。但是你只当8年的话，就没有这个工作，就只是一笔这个退伍的抚恤金所以这叫当兵不当8年兵。那这会儿海哥呢，当时被安排站岗的时间，虽然说不是25岗，但也好不到哪儿去，他刚好站的是第3岗。就是12点之后的那个12点之后到1点半期间这个岗，也就是我们之前说的那个敲木鱼和诵经的声音起来的时候，开始的时候也是阴气最盛的一个开端他们连队这个站岗的时候啊，他们一般是不配枪的，因为他们那边人迹罕至嘛，你根本就不用担心那些问题。但会配武器吧？对，会有一个武器，一个军棍。警察那个警棍嘛，他们叫军棍，然后还有一只手电筒，一把椅子，然后还有一个排班表，就一张纸排班表，然后还有一部老式电话。那这部电话是在紧急的情况下报告情况用的，但现在这个和平年代啊，基本上是由这个领导拿来查班查岗的时候用的。那当天轮到这个海哥站岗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他就感觉自己特别的困。他自己形容是非常邪门那种困，跟你差不多。那天晚上刚轮到他站岗嘛，第2岗的这个士兵就跑过来叫他了，又是摇他又是喊他的。不是这个站岗的士兵过来喊他，是监督站岗这个，就像监督员这么一个角色过来叫他起床，快去站岗了，又是摇他又是喊他的，才把他给叫醒。那海哥起来以后就感觉自己特别的懵。坐在床上半天都缓不过来劲儿，扶着脑袋就又逼了一会儿，等反应过来以后呢，时间就有点来不及了。海哥这边就匆匆忙忙的穿上大衣就往楼下赶，在去岗哨的一路上，整个人全都是昏昏沉沉的。他最后是凭着直觉才走到这个老营区这个范围里面。老营区这边是没有灯的，那所以他们一般晚上到这边以后，全都会打着手电筒去照着这个路嘛。但是那一天晚上，他就连手电筒都没有来得及打，就头晕啊，迷迷糊糊的，就趁着这个月光跌跌撞撞的往前面走。但说来也奇怪啊，老营区这边他一点都不熟悉，但那天晚上海哥就是迷迷瞪瞪的就走到他要站岗那岗哨的位置，一路上他就只记得不知道是哪儿还有一只猫头鹰一直对着他咕咕咕咕咕这么叫着，其他什么声音都没有一个人都没有看到。到了岗哨以后，交接的那个哨兵还特地的嘱咐了一句，说前半夜领导都没有来过，没有来查过岗，让你精神一点，因为别一会儿这个领导过来以后看你在这睡觉，那多不好，你要受处分的当时海哥就跟吃了迷药一样，听完之后又眯着眼睛点了点头，就一屁股坐到那椅子上了，又继续扶着脑袋就继续缓。太困了。对，这会儿呢，就等前面那个哨兵刚走掉，周围就静悄悄的，只有他一个人，一盏灯都没有。海哥又裹了裹身上大衣，不出意料的就舒舒服服又睡了过去。睡着以后，不知道过了多久，海哥突然之间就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感觉，这个感觉就好像是有人在盯着自己看，一瞬间他就被吓醒了。倒不是说他觉得有什么不干净的东西，而是什么呢？他害怕盯着他看的那个人是来查岗的领导。所以一下子就吓醒了嘛，有了这个感觉之后，腾的一下就弹了起来。领导比那个都恐怖。对，领导比鬼还恐怖。然后身体绷成一条直线，假装自己站岗站得很认真的样子，冲着正对面就大喊了一声说：“站住！口令！”站住！口令。对，要对口令的。晚上你过来的话要对口令。其实他这会儿有没有人在这附近，他都搞不清楚。所以他就慌忙之中就冲着这个正前方大喊这么一句站住口令，结果把这个手电筒扫了一圈以后，就发现周围没有人虚惊一场。不过倒是把这个刚刚咕咕咕咕咕一直叫这个猫头鹰他给吓跑了，空空荡荡的老营区里面就只剩下他一个人的身影在那回荡，你站住口令，站住口令。他眼见周围没有人就自己拍拍胸脯，然后给自己这个缓缓神，还自嘲了一下
原来刚刚都是幻觉啊。然后他又环视了1周，再一次确定没有人之后，好，就准备坐下来继续睡觉了。真的不站岗了，就睡觉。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他刚吼了那么一嗓子啊，之前周围偶尔有的这个鸟叫和风吹树叶时候的沙沙的这个声音是全都没有了，四周现在是真正的鸦雀无声啊。海哥还没有察觉到有什么不对劲的，就觉得啊这样也好，那这不更好睡觉了吗？是不是？抱着这个胳膊就正准备要进入梦乡的时候，突然一阵急促的铃声就响了起来，叮叮叮叮，当就是那个老式电话啊。这个海哥一听是电话响了，赶紧就接起来，他以为是领导查岗嘛。接起来以后，他就直接精神100倍的对着那个听筒说一句：“你好，口令。”可是电话那头并没有传过来任何人的声音，反而是一片的死寂。正常来说啊，这个电话接起来以后，对面要是没有回应的话，无外乎3种情况：一种是对方挂了电话了，一种是你听错了，没有人打电话。那这2种情况的话，电话都会不断的发出嘟嘟嘟的忙音，要么就是嘟啊这么一直响。那第3种情况的话就比较恐怖了，就对面的人他故意不说话。但是啊，这大晚上这个电话铃被打响以后，他只能是在查岗的呀。这一会儿电话里面居然没有声音，怎么会有人打这个电话不说话呢？吓得海哥直接放下这个话筒，就直愣愣的盯着话筒看，然后又重复了一遍，说：“你好，口令。”还是没有人说话。海哥这会儿满脑子都是之前老营区死人的事情，吓到了，正在想是不是遇到灵异事件的时候，他突然发现这部电话电源灯它没有亮。我靠，他想是不是刚刚自己接电话的时候太激动了，把这电话给弄坏了。想到这个之后，他就开始打开这个手电筒，开始检查这个电话了。照过去以后，他就发现这部电话上面的表面是蒙上了一层厚厚的灰，只有听筒的把手上留着一道他刚刚接电话的手印。他是不是为什么会有灰呢？他在哪里啊？就在老营区啊。但是他因为在他之前肯定有人来就是站岗啊，那可能是为什么会有灰呢？那可能是之前的人都没有接到过电话查岗，就只检查他。对，因为电话查岗不是一个常规的查岗方式，常规的查岗方式是领导徒步过来查岗。电话可能是很少有这个可能性会电话查岗。他会不会去的不是老营区啊？不，他去的就是老营区。你刚才说他跌跌撞撞的，不，然后你忘了走到了一个地方，其实可能是一个虚拟的地方，不是老营区。不，这个后面他第2天的时候又跑过来检查过，他确定是当天晚上去的是老营区，这没有错的啊。他再检查一下，发现这个电话线都是好端端插着的，那怎么会没有声音呢？不会真的就是刚刚我们说的，他动作太大把它给弄坏了吧？那领导查岗的时候打电话过来，要是听不到他声音的话，肯定就完了，你要受处分的。领导脾气可不好啊，我跟你说。接下来他就心事重重的，虽然说已经睡不着觉了，但精神上依然是不是很好，就只能是强撑着在椅子上这么坐着。又过了一会儿吧，他就觉得今天晚上这周围啊是特别的安静，安静的有点邪门了，就是一点点声音都没有。好几次他都以为是不是自己的听力出问题了，自己变聋了。刚刚电话事件过了10几分钟吧，他就又听到附近出现一个声音。什么声音呢？是传来有人走路的脚步声，脚踩在这个地面上，它不是有很多落叶吗？还发出那种踏踏踏就踩在上面这个声音。那海哥听到这个声音以后，啪的一下又站了起来，把腰杆打得笔直，心里面庆幸啊，还好刚刚没有睡觉啊。他就觉得肯定是刚刚领导打电话过来，他这个电话被他弄坏了，没有听到他声音，所以才亲自走过来查岗的。随着那个踏踏踏的这个脚步声越来越近，海哥就越听越有点迷糊。怎么呢？他就听到这个脚步声不对劲儿啊，怎么好像他不是营区里面传过来的，他是从墙外面传过来的。海哥一下子就困惑了，一边伸着脑袋张望那个脚步声传来的方向，心里面就还想着会不会不是首长来了，因为他墙外面嘛，会不会是村民们晚上又想跑过来偷东西？他那个脚步声
越来越近，很快啊，他就发现有一个戴着军帽的人从这一片这个树林的方向的后方冒了出来。当时海哥只看到这个人的脑袋啊，因为整个人这个人的身体他是挡在了军营围墙的后面，具体长什么样子他给忘了。就他脑袋伸出来，就是对，高脑袋伸出来的他当时有个印象啊，只记得这个人好像是比较年轻，挺年轻的样子，因为他印象当中手掌应该是都比较老的，但这人长得比较年轻。那海哥就冲这个人就喊道说：“站住！口令！”那个人就停了下来，然后扭过头，天哪，这么直直的盯着海哥看，也不说话。为什么要转头？我这不是模仿一下吗？吓死了！好，刚我们讲到那个人停下以后，扭过头，直直的盯着海哥看，也不说话。海哥呢，以为对方可能没有听清楚自己说什么，就又喊了一嗓子，说：“站住！口令！”那个人听完海哥又喊了一声以后，好像是反应过来了，就咧开嘴，开始冲着海哥乐，但是也还没有说话。海哥就有点愣了，心想：这领导怎么回事啊？在营区外面也就算了，怎么不对口令啊？因为他当时本身精神状态不是很好嘛，也没有往别的地方去想，就想着什么呢？就觉得可能是领导看他还在站岗，所以挺满意的，就没说话，冲他乐，要表示肯定啊，对你表示认同。那海哥想到这儿之后啊，他就心领神会，也是冲着对方就开始笑起来了。这两个人就开始就对着愣着笑啊，然后呢，那个人就一边对着他笑，一边又开始再往前走，这么往前走了起来，沿着墙继续往前方走。期间，海哥手电筒一直照着对方的脸，最后海哥笑得都有点尬了，因为中间他们没有说过什么话嘛，就只是单纯的笑而已。他才觉得这个人怎么一直笑着啊，这么笑着也不说话，他感觉那个笑容是越看越瘆人。那个人最后是走到另外一个树梢遮挡的地方以后，才整个人一起消失了。然后那个那走路的声音啊，也是随之越来越远。看来领导应该是去其他的岗哨巡视去了。接下来没多久，另一班换哨的人就过来了，顺利交班，然后回去之后呢，赶紧睡觉。第二天一天的时间，海哥都一直在想着昨天晚上发生的事情，训练也都是心不在焉的。班长看他这个状态不对嘛，就跑过来问他：“你怎么回事啊？”然后他就说了昨天晚上电话查岗以及领导过来查岗的那个事情。班长一听之后就觉得，你小子是不是跟我胡扯呢？这胡说八道什么呀？说那岗亭的电话一直就没有人维护，它早就坏了，怎么可能会有人给你打电话呀？那他听到那电话声是，那就说不清楚了啊！但他很清楚的知道自己肯定听到过这个电话声了。还有就是领导查岗的话，他一定是从营区的方向出来的。对呀，营区里面出现，他怎么可能在营区外面呢？那营区外面呢，他能叫查岗吗？然后就怀疑海哥，说你昨天晚上站岗的时候，你是不是睡着了？你是不是做梦了？海哥呢，这会儿自知理亏嘛，知道昨天晚上自己确实睡过2阵儿，他也不是睡1阵儿，睡过2阵儿，就没敢吱声儿。然后班长看他心虚了，就劈头盖脸把他骂了一顿，说还好领导没有发现你，劝你好自为之，下次再站岗的时候千万不能再睡了。海哥被班长骂完以后，心里面这个疑问啊也是越来越多，心想怎么会呢？昨天晚上明明记得有这个电话在响，还接过呀，以及那个领导过来查岗，周围一片寂静的，领导走路的声音都是带着回音的，他怎么可能记错呀？他又跑过去跟昨天晚上过来跟他换岗的那个士兵就跟他聊了一下，就是确定一下，昨天晚上我们2个交接的时候，我是清醒的吧？我是没有睡着的吧？然后那个士兵就跟他说，对，当时你是醒着的啊，就是说你这个事情啊，就排除掉做梦的这个可能性了啊。然后他又跑到昨晚自己站岗的那个老营区那边，又去看电话。之前不是说过吗？他接起电话以后留下一个手印，对不对？全都是灰，留下一个手印。过去一看，果然手印还在，不是自己的错觉啊。他就接起来听了一下，确实什么声音都没有，确实坏了。
也就是说，昨天晚上这个坏了的电话真的响过，他也接起来了。他要不响的话，自己怎么可能接呢？到这里，他已经吓得一身鸡皮疙瘩。最恐怖的是，昨天晚上他不是睡得比较迷糊吗？没太在意那围墙的高度。那军营里面的围墙哪有矮的呀？全都是2.5米起步的。那一般人站在那儿绝对不可能探出头来的。但是昨天晚上那个领导的脑袋，他居然是探出来那儿啊，盯着他看。因为只有脑袋。对，只有脑袋。因为他当时距离比较远。不，我说那个围墙后面可能只有脑袋。只有你这么想的吗？对。不，后面这海哥啊，他猜是另外2种猜测啊。而且他还想到一个很细思极恐的细节，就这个领导在走路的时候。外面不是一片漆黑吗？对，他不打灯就算了，但是离开的时候，这个领导居然一直盯着他笑，路都不看一眼的继续往前走。我靠，他想到这真冷汗唰，使劲直冒啊，赶紧头都不回来就跑了。后来海哥想到这个人在墙外走路还能露出脑袋来，哎，这就是他猜测了。有2种可能啊，一种是这个人身高就是2.5米起步。但这根本就不可能啊！哎，他这个啊就很像什么呢？中国版的8尺大人，是个妖怪啊！8尺大人身高，他每尺大概30厘米左右，8尺的话就是240多厘米。对，哎，也没到2.5米。其实应该是差不多有2.5米的。啊，所以他这个身高就跟8尺大人应该是非常接近的。你有听过8尺大人吗？没有啊，那你算了。那大家听过啊，就知道这8尺大人是什么呀？这是惊人的巧合啊。然后另外一种可能呢，就是这东西它不是人，它也不是妖怪，它身高没有那么高，而是以前在这里吊死的士兵，死后还这么一直吊着。脖子被拉长了，我觉得有可能，因为这个人他可能还是个连长之类，他想来视察。哦，连长，所以他会打电话，然后还会走过。但这个人他印象当中啊，他比较年轻哦，不一定是连长哦，只戴个军帽，所以他就猜测说，这个人可能是吊死以后，这头被一直拉着，逐渐拉成这个长度了。所以说才能够露出这个围墙来盯着他看。我觉得可能都没有这么有逻辑，它就是一个非人类，它就是只有那么一个东西在那飘着。但脚步声呢？那不知道了。好，那我们接下来进入下一个故事。接下来讲的这个故事啊，就是我们刚刚说的一起案件，杀人案，非常的凶残。这个分享人就是经手这个案件的警察。事件是发生在2019年的，也就是5年前。地点呢是河北承德市的围场县，非常具体的一个位置啊。当时这个分享人大哥还是辅警，工作的主要任务呢就是配合刑事侦查的。平时主要接触到的案件，也就是抓逃犯啊这些小案件嘛。那后来在当年4月份之前，清明节前后就发生了一起谋杀案，受害人是一男一女。那这是怎么回事呢？说他们当地有个饭店，这饭店里面呢有个小厨师，大概也就17、18岁的样子。当时这个小厨师有个女朋友，这两个孩子的感情一直非常要好，也是互相见过家长了，准备结婚的那种。这个厨师小伙子也是铁了心的要跟这女孩结婚。但后来这女朋友不知道怎么回事儿，谈着谈着就跟另外一个经常到他们这个饭店里面吃饭的一个大哥，两个人就网到一起了。然后两个人干柴烈火的，没2天，哎，就把这小厨师，这厨师小伙子他给踹了。这件事就让小伙子心里面真的很不是滋味儿。而且最恶心的是，这个大哥还跟他是认识的。你说我横刀夺爱，给你戴一顶帽子啊！他们两个高低还算是朋友。那小伙子气不过呀，分手之后没2天，他就把这个女孩给约了出来，说我们两个这个分手了没有关系，但我们好歹就一起吃个散伙饭嘛。然后这个女孩呢也是答应了。然后那天晚上，这个女孩就到了小伙子家。他租住了一个房间里面去，一起喝酒吃饭。然后酒过3巡，菜过5味，女孩就不胜酒力就倒下了。小伙子趁着对方睡觉的时候，就把人给嘎了。嘎了之后还气不过，又拿刀把这女孩头给割了下来。做完这一切以后，小伙子又在房间里面又开始喝酒吃肉了，跟没事人一样，心理素质非常的好。那女孩那天晚上没有回去嘛，
这晚些时候，现任的男朋友，就是之前横刀夺爱的那个大哥，就打电话过来问这个小伙子说，自己女朋友是不是还在他这边？这小伙子非常淡定，说对，刚我们一起吃散伙饭呢，就人喝醉了，还在睡觉呢，你过来接一下吧。那大哥一听完之后就说，那行啊，我马上过来。没多久，这大哥也到了。到了以后，这小伙子就跟大哥说：“大哥，这样你也别着急，反正人在屋子里面睡觉，哪儿也跑不了，是不是？咱俩先喝2杯，然后你们再回去也不迟。”这大哥本来和小伙子也是朋友嘛，就没有什么防备。一听说要喝2杯，很痛快的，就答应了。但那个小伙子当天是提前在大哥喝的酒里面下了药了，2杯酒下肚，大哥也倒了。倒下以后，结果可想而知，小伙子手起刀落，啪嚓一下，又把大哥的脑袋给剁了下来。剁完以后，这小伙子还没消气，估计是之前他被这2个人给气过、羞辱过啊，提着2颗人头，直接拿了一个大锅，直接给煮了，给炖了起来。大家应该对这个操作啊是没有什么概念的，没有人做过这么变态的事情。那据这个分享人警察说呢，2颗人头被煮了以后会直接发胀，肿胀的跟篮球一样大，然后表情呢也是变得非常狰狞，完全就没了人样。这个场面当时就把这个小伙子给吓到了，他心理素质也没有好到那个程度。然后当时被吓到以后呢，他直接就还没来得及处理那个案发现场，就那2个身体还摆在那儿，看到这2颗人头被煮得又大又肿以后，直接就破防了。后来抓到人以后审讯这个小伙子，他自己就说当时一紧张啊，直接抓了2个大的口袋，黑色那个口袋垃圾袋，然后把这个人头一个装一个，提上电动车就奔郊外去了。他也没有什么目的地啊，就想的是找一个隐蔽一点的地方，远一点的地方给埋了。开了有30多分钟吧，就看到山路旁边有2个坟头。他想都没想，下车以后就开始用手去刨其中一个小土包。那会儿吓得不行嘛，丝毫就没有觉得累。刨了一个深坑以后，就直接把2颗人头全都给丢了进去，也不管是谁的坟啊。丢完以后，这样就埋了起来。埋完以后，他又回到了案发现场。怎么处理的，这里就不用多说了。他做厨师的嘛，家里面有的是刀啊。好，那案发之后24小时之内，受害者的家属就报警了，说人大晚上出去以后就一直没有回家，担心出事儿了。但是由于警力不足的原因吧，警方一般来说啊，在失踪48小时以内，他们是不会出警的。你要48小时以后，他们才会管。就说再等等，肯定是到哪儿去喝酒去了。等过了48小时以后，家属那边又来电话了，说还是没回来，怎么办？然后警方这边就开始调查了。整个侦破的过程也是非常轻松的，先去调查一下最后一次出现在什么地方，然后又跟什么人有什么过节，顺藤摸瓜的就找到这个小伙子了。警察敲门的时候，这小伙子是死活都不开门的。那你不开门，你还能是什么呀？本身就重点嫌疑对象了，一堆人在门外使劲撞嘛，砰砰砰，啪的一下破门而入。结果就发现这小子这会儿都还在那儿蹲在地上拆零件呢，拆那个，对，就是身体。他拆零件呢，这是证据确凿啊！直接拉回去开始审讯了。一开始审讯的时候，这小子是死活都不说。后面是这个警方啊，好说歹说，让他老实交代，争取缓刑。现在人赃并获，你怎么着你也得吃个花生米啊！那后来呢，这小子在警方的这个攻势下，就逐步的交代了这个案发的经过、案情的这个过程，还坦言到2个脑袋已经被他拎到郊外去埋上了。但是他没有说自己用水煮的那个事情。说完之后，警方就让他带路，要去把这个埋在郊外的人头给找回来。他说不，他想再吃碗肉，再喝点酒，然后再去。那行吧，满足你的要求。吃完肉以后，小伙子就带着警察去那片郊区了。因为那天晚上这家伙是慌慌张张的过去埋的嘛，只记了一个大体的一个方向。到了地方以后，他实在找不到具体的位置了。警方这边就联系了当地的村支书，就是村支部的这个党委书记，也是这个村子里面的话事人老大啊。村支书根据这个小伙子的描述，就开始找这个埋头的那个坟包的具体位置，过程也是比较顺利的。但是
村支书在看到这个坟包以后，整个人突然开始非常激动起来，开始暴怒起来，然后冲过去给这小伙子直接2个大嘴巴子扇了过去。当时要不是有警察在旁边拦着，估计这个村支书肯定是要把这个小子给暴揍一顿。那警察拦下来之后就问他说：“哎，不是你怎么回事啊？他这埋的是你家祖坟还是怎么着？”然后村支书吐了一口唾沫，就说：“昨天这坟头的主家一家人过来上坟，结果走在路上，一辆大卡车砰的一下，直接全部碾了过去，一家6口，爷爷奶奶、爸爸妈妈，还有1儿1女，当场人全都没了。当时一行人手里面还提着那个祭拜用的这个黄表纸，就是纸钱，然后这些冥币全都已经被撞得四处横飞，到处都是，满街都是血啊，然后还有这个冥纸啊混合在一起，场面非常的悲壮啊！一听完这个之后，警察们又回过头去看了一眼这个凶手，这会儿这个小伙子好像是想到了什么，但什么也没说。跟他有什么关系啊？你后面一听你就知道了。那当时啊，这个警察大哥就想，我靠，他这个刚刚埋下去，这前一天刚刚埋下去，后一天这个主家一家6口就出了车祸被带走了，这事情也太巧合了吧？那这个车祸的事情我们先放一放，过来调查的警员们就开始挖之前这小子在埋头的这个地方了。挖了没多久，拿出来以后，发现整个这个人头全都已经变形了，变得跟篮球一样大。这会儿才知道这小子之前还煮过。我靠，现在这2个人脸全都已经面目全非了，根本认不出人样来。所有人看到之后都一阵反胃恶心。最后警方带着证物回去，到那个鉴定科里面做了 DNA 鉴定，因为头颅里面还有没有被煮到的地方嘛，还有生的地方可以鉴定出来，确认2个头颅系2名案发现场发现的死者身上的，证据确凿，这事儿直接就给判了。后来吃了花生米。这事儿过了以后，这个警察大哥心里面始终都是过于震撼了。一方面是因为死者头颅的状态大的跟这个篮球一样面目全非，他被吓到了，以及案发现场这个血腥凶残。还有一方面就是那场离奇的车祸，这事儿真的跟这小子去人家祖坟里面埋着脑袋是有关系的吗？后来就问这个凶手啊，问你究竟是怎么想的，要埋到别人的祖坟里面？这小子就说，当时其实没有别的想法，就单纯的图方便，就图方便。看到这有个坟头，直接刨了个坑就埋了进去了。但他这一会儿呢，又交代了一个跟案情没有太大关系的一个细节，就说他这边刚刚埋完，把坑给填好，前脚刚踏上这个电动车准备要出发，就看到被挖坑的那个坟居然开始冒白烟啊，祖坟冒白烟啊。他一般来说啊，祖坟冒青烟，说是这家人有好事嘛，对不对？但是祖坟冒白烟啊，这小子自己也说，不知道这个冒白烟的这个事情是不是跟这一家人被车撞的事情是有关系的，但是想来应该是破了别人家的风水啊。结果别人家里面是飞来横祸也就是说，这小子清明节前后就这2天的时间带走了8条人命，可谓是罪大恶极。然后那这个案件啊，它具体就是这个样子。但是案件至今给这个警察大哥带来的震撼，到现在都是记忆犹新的，过于恐怖了，这才分享出来。好了，那么这就是今天的故事。如果说你喜欢我们的话，记得随手帮我们点个赞吧。咱们下期再见，下周再见啊，拜拜。